各位大家好，我们今天呢要来介绍的是 Stacia 的细胶密封保鲜袋。这已经是我们第2次开团了，因为它真的太好用了。这一段时间都有很多人一直在问。我们上一次开团 Stacia 就整个大爆单，然后也陆续有非常多的人在询问什么时候要开2团。所以如果要补货或是还没有入手的，千万不要错过这一次。超级优惠的团购了。先来讲一下我们什么时候会用到这样子的保鲜袋好了。其实我们大多数时候都是拿来做冰箱食材的分装，像是我们很常去 Costco 买一些冷冻食品，那我们一次吃不了那么多，可是我们直接冰进去的话，它又会冻成一大块，很难拿出来。所以通常像这种时候，冷冻的食品我们就会先把它分装，这样子我们每一次吃跟解冻的时候也会更方便。另外就是有时候我们买一些蔬菜水果回来啊，那些各式各样的包装在冰箱里面就会很难收纳，很难收得整齐，尤其是有时候你吃到一半，那你没有好好的把它密封起来，你在冰箱就很容易放到干掉。所以像这种时候啊，我们吃到一半的蔬菜水果，剩下的还没有要用的，我们就会用保鲜袋把它装起来，它就有很好的密封效果。或是有时候我在煮饭前一天会备料，我也会先把切好洗好的蔬菜这样装一袋，隔天要煮的时候就非常的方便。我们自己有时候呢会用保鲜盒，有时候会用保鲜袋。那什么状况下我们会用保鲜袋？因为保鲜盒呢，它其实有几个小缺点啊。第一个，它的体积是固定的，所以假设呢，你这个里面的青菜 ，OK， 你是本来有3颗花椰菜，那你现在只拿掉1颗了，那你还剩2个。可是呢，在保鲜盒里面，它的体积还是固定。像是这样一整袋啊，它可能原本是装满，但是当我们越吃越少啊，它是可以折叠变成更小的体积收在冰箱里面。没错，那再来一个细胶带的优点呢，就是细胶带它是耐热的，所以呢，你可以直接拿它去做隔水加热，或是有些人会拿它做一些舒肥的料理，就完全无痛转换。你要蒸要微波都 OK。那使用的方式呢？它其实就是上面有一个密封的条，可以这样子把它压起来，就密封起来。对，它是蛮好压的，它其实是非常好上手的。但是呢，它压完之后呢，是真的非常非常紧密，不会漏水。对，像我们这样子的水啊，这样子是完全不会漏水的。一滴都不会漏。那我们现在呢，来介绍一下它主要有几种不同的款式。第一个呢是他们算是最普遍的就是这种方形的三明治袋，这个算是我觉得很万用的，因为它的大小就是不大也不小，装什么呢都差不多刚刚好。大小的话呢，就是大概是三明治的大小。所以像这个要带一些面包啊，早餐出门也很方便，或者偶尔带一些小零食，或者是像我们装这样1餐分量的一些食材，也都刚刚好。那像这种长形的啊，就蛮适合装一些蔬菜、叶菜类的，比较高一点的东西。像这样子的小长方形袋子啊，很适合装一些出门要吃的小零食，或者是水果切片等等的。那像我们也会很常拿来装 Chenny 的餐具。那这个尺寸呢，还有一个超适合装的，就是手机，它可以当手机的防水袋，而且手机放在里面啊，还是可以滑的哦。另外还有这个最小尺寸的，我们蛮常拿来装一些 Chenny 副食品的分装，这样子一块，以前是装一些食物泥的冰砖，后来会装一些宝宝馄饨啊什么的，或是他要带出门的一些小面包、小点心。但是呢，它还有一个很适合装的，我觉得是记忆卡跟相机的电池，这种也是去海边玩水的时候需要防水，你就可以装在这种小小的里面贵重物品。那再来呢，就是他们家蛮特别的，就是这一种站袋。它的特色呢，就是它可以站立在冰箱，所以就可以直立收纳，让你的冰箱非常整齐。那这类型的呢，我们比较会装一些像这样子，有一些稍微有一些体积的食材，像香菇啊、蘑菇，或者是大量的水果啊，就很适合这种站袋，就是比较压不扁的、比较立体的东西。其实除了当做冰箱的收纳，它有很多的用途，因为它是矽胶材质的，很好清洗，所以我们也会拿来放一些 Chenny 会放在嘴巴里咬的玩具啊、固齿器啊，或者是要出门的时候很适合当盥洗包，放一些沐浴乳啊、牙刷啊、刮胡刀等等，因为它是防水的，所以你就不用担心说水会漏出来。对，有
尤其是出国的时候。那这一次呢，我们也有帮大家精挑细选，我们觉得最实用，就是大家最用得上的一些组合。对，那这样子的优惠呢，会是只有我们的团才会有这样子的组合优惠，所以如果大家有在官网，千万不要错过了。我们一样会把链接放在下面的说明栏，大家记得把握时间哦。